给弟弟妹妹们煎点羊肉肠、血肠吃。这个是传统肉肠啊。再切点这个血肠。好了。 哥，锅热了。好嘞，来了。你先去那儿喝茶吧，我自己来就行。煎一下这个。翻个面，这边煎差不多了。芝麻油。 来，再撒上这个调料，烧烤料啊，这味道一下上来了。满草原飘的都是煎传统肉肠、血肠的香味啊！好了，可以了。哎，拿走，看香不香？哇，香！哥，我最爱吃这个了。行了行了，快吃吧你们。吃热吃这个。 过瘾啊！煎着吃肥而不腻呀！我就说了吧，煎的好吃啊！来点韭菜花，一蘸，味道又翻好几倍。来，喝点酸奶。来，给，来，哥儿几个干一杯，干杯！这顿吃的是真香呀啊！朋友们点个关注。 现在是早晨5点半，刚起床。阿爸刚把羊赶回来，今天的活是给羊绞耳剂。这个羊是羊群里腿最短的。哎呦我的妈！黑白花。完事了，数一数，羔羊有多少？358个羔羊。搬到新牧场了，扎蒙古包呢。
拆的时候好拆，搭的时候费劲呐。终于搭完了，天气总算是好转了。这几天这个风刮的，今天天气特别好。然后把我这个蒙古包拆了，搬到我的新牧场，开干！小车装的满满一车，喝口茶就往七里走，离七里是75公里。